当广东人听说有台风，哇，兄弟，看到了吗？看到了，打台风啊！是我误会了吧？为什么他这句话里面7分兴奋，3分期待，一点都不紧张啊？哎，连着来的台风，咱们得准备一下吧。这样，我们先把我们那个大冰箱，对，要把它塞满，要买香肠、肥牛、肥羊2只鸡啊，还有汤料包。仲有谁说冰箱了？我说我们得粘啊，对哦，不粘锅哦，要买。哎呀，不然到时候在家打火锅嘞，一陣燶味又不能開窗通風，好嗎？还打火锅呢？我意思是，咱家窗户这么多，东南西北完了，東南西北整翻幾檔，打夠12圈。对呀、我怎么没想到呢？要打麻将啊！哇，你怎么那么棒棒的？哇，你比我还像广东人啊，兄弟！咦，唔係喎，颱風咧未必影響到我哋嘅喎。还不影响，信息都说了呀，台风来了。哎，你那個不算㗎。龍捲風都要翻工啊！廣告員，我老闆說了才算，收皮。当大数据遇上广东人，一年365天，足迹都在广东。广东人，手机粤语模式，安排推送粤菜，收到。附近熱門茶餐廳離你僅僅500米，仲快啲去睇下。吃飯，什麼東西啊？算了，酸菜魚。報告，用戶不點開推送啊，請進一步指示。不吃粵菜。沒事，繼續推送新的粵語歌。收到。本周精選粵語歌曲點呢度？哎，短視頻精選歌單。放鬆在慢慢生活，被窩裡做一個。哎，報告，不對勁啊！他那個粵語單歌啊，他看都不看就錄走了哦。你確定沒有搞錯吧？他是不是真是廣東人啊？不可能，定位不會出錯。我查一下他的聊天記錄，進入深度搜集模式。明天一起去吃飯嗎？哎，你看看，他所有的聊天記錄呢，都是普通話來的，連個海字都沒有的。算了吧。切換普通話模式，開始推送。傳了3代人的酸菜魚，最新最全短視頻歌單，馬上挑選精神小伙3件套。你站遠未啊？住晒我打機，有死啊！聽到了嗎？這熟悉的粵語，他真的是廣東人！立馬更新所有廣東人推送模式。广东人的工作方式，哎，兄弟，我找到工作了，公司在廣州 CBD 呢。哎，恭喜晒喎！啊，不過你記得咧，每日都要提早啲出。哎，我明白，早點回去，營造一個好形象。你而家係珠江新城翻工啊，大3號線嚟㗎，唔早啲，你上到地鐵都想入站條隊，分分鐘由機口排到你屋企門口啊！哎呀，哎，仲有啊，記得帶埋呢個。看不起誰呢？老子公司在38樓，可能有蚊子。廣東啲蚊啊，異形嚟㗎，識得搭電梯㗎，38樓我67樓嗰啲照相啊。這樣，哪來吧你？有啊，翻到公司睇下附近有啲乜嘢外賣食。CBD 物價高嘛，反正我做好準備了，自己帶飯。多3號線多人咯，拎住個飯盒點逼地鐵？用美團外賣就行啦。美團外賣每個月18號是外賣神券節，限時發放18元神券。現在打開美團外賣搜粵知，就可以領取粉絲專屬18元優惠券，真的很實惠哦。可以去評論區鏈接看一下詳情。喲，還真不錯。點完外賣之後，望住個電腦屏幕皺下眉頭，扮到好似好忙咁。摸魚嘛，我多上幾趟廁所不就得？知唔知而家幾多度？40度嚟緊啊！你屙下暈咗咁點算？有乜飛入嚟咬籮柚咁點算啦？中國人大身波士咧，廣東喺呢度。